子不是跟你说我们办公室在讨论很好睡觉的乳液，后来我有去查它的成分是有镁的，然后镁比较好睡。这一条。前阵子我上班的时候，我要迟到，然后就忘记买咖啡，殊不知我下午精神是好的。我之前是咖啡成瘾，但是我最近真的是不用喝这么多，精神也很好。我以前呢，滑完手机啊，大概放下去之后要翻30几分钟才能睡觉。对，现在在你狗之前我就睡着了。我看一下那个睡觉 APP 啊，我以前的深层睡眠大概是10几分钟，我现在进步到1.5小时到2小时。这样差超多的。我跟你说，睡觉睡得好，身体才会好。这好像我妈。不是你妈。然后我跟你说，我前阵子看新闻啊，如果你压力大，然后又抽烟的话，然后身体就会缺血，然后容易全身酸痛。告诉你，就是讲你。是我。对啊，像我们之前去滑雪，以前去滑雪都滑个3天没有问题。对啊。结果后来我们上一次去滑，你滑几天？第2天你就全身酸痛，然后我不要滑，浪费钱。要不然下次滑雪你带那条我要涂一下。我跟你说那个啊，你不是说今天他明天就会马上睡好，你要擦一阵子。就是这条写 for sleep， 几点在你手上？它有一个那个什么草的味道，薰衣草啦，连这都闻不出来。薰衣草我知道，它助眠很多精油都用这个。这一条它很方便，它全身都可以擦。你看这样擦完之后手还不会黏黏的。好，那我今晚我开始我也涂这个。